给你演示一下自动的。自动的话，你需要拉基准平面，然后去砍这个。你比如说，你比如说想这个从这个地方想来一个截边线是吧？就到这里停止就行了。好，这样这个线就出来了。红色不会，红色的那一部分看到没有？这个就可以导出 DXF，但是这个软件。